现在就先来看一下如何开一个新的档案。首先点选档案，开新档案，然后这边它就出现了一个新增的视窗，然后直接点选确定，我们就可以打开一个新的档案。好，这我想应该没有问题。那如果你要开启旧档，档案开启旧档，好，那你要知道你的影像档案放在哪里，也许是你的随身碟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选择透过电脑来去做选择。然后如果你是放在例如说媒体柜里面，好，例如说媒体柜，然后图片，范例图片，假设我现在要打开这个无尾熊，我是不是就可以打开这张无尾熊的画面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所以请你们练习开一个新的档案，开一个旧的档案。